北京时间4月23日，太阳客场112比100击败快船，总比分3比1领先。杜兰特得到31分11篮板，他的季后赛生涯罚球命中数超过奥尼尔1168球，升至历史第7位。布克也得到30分，保罗送出3次封盖，创季后赛生涯单场新高。威少单核作战轰下37分，自2018年以来首次连续2场季后赛得到至少30分。莱昂纳德和乔治继续因伤缺阵，快船最多领先11分，但太阳后劲更足，最终拿下胜利。数据统计：太阳杜兰特31分11篮板6助攻，布克30分9篮板7助攻3抢断，艾顿15分13篮板2抢断2盖帽，保罗19分9助攻3抢断3盖帽。快船威少37分6篮板4助攻，鲍威尔14分，戈登10分，曼恩13分，祖巴茨4分9篮板，普拉姆利8分6篮板。本场之星太阳的 ABCD 组合都有出色的表现，率领太阳击败快船。比赛回顾首节，艾顿扣篮得分，杜兰特抛投命中，保罗接连抢断封盖祖巴茨，太阳打出9比4的开局。鲍威尔3分命中，戈登也抛投得分，祖巴茨上篮得分，快船一波7比0，将比分追至16平。杜兰特连续罚球得分，布克也中投命中，快船状态更猛，威少上篮得分，普拉姆利空接暴扣，戈登3分命中，首节战罢，快船30比23领先太阳。次节曼恩连得4分，快船把分差拉开到11分，克雷格、艾顿连送暴扣，杜兰特3分命中，太阳轰出一波13比2，扳平比分。小莫里斯连得4分，杜兰特领到第3犯，依然留在场上连得4分，比永博补扣得分，威少一记劈扣还以颜色，艾顿空接扣篮，鲍威尔3分命中。半场结束，太阳48比47领先快船。上半场，太阳的杜兰特14分6篮板3助攻，布克13分3篮板3助攻，艾顿11分7篮板，保罗2分3篮板4助攻2抢断2盖帽。快船的威少13分4篮板2助攻，鲍威尔10分。一边再战，戈登空接上篮，小莫里斯3分命中，威少篮下得分，快船轰出一波11比2，领先8分。艾顿中投命中，布克连续打成2次2+1，连得8分。威少再送暴扣，保罗、杜兰特回敬3分，太阳反超2分。杜兰特罚中本场个人第8球，季后赛生涯罚球命中数超过奥尼尔，升至历史第7。布克、曼恩互飙3分，海兰德中投命中，曼恩和杜兰特也连中3分。3节战罢，太阳83比78领先快船。末节，曼恩3分命中，保罗、威少接连中投得分，杜兰特打成2+1，布克3分命中，太阳领先8分。海兰德3分命中，布克出现8秒违例，保罗中投得分后又命中3分，杜兰特中投得分，艾顿空接上篮，威少以1敌5，连得10分，快船依然落后6分。克雷格上篮得分，保罗3分命中后又投进神仙球，太阳把分差拉开到2位数，威少上篮再中，无力回天，布克打成2+1，最终太阳客场击败快船。双方首发太阳，保罗、布克、克雷格、杜兰特、艾顿；快船威少、鲍威尔、戈登、小莫里斯、祖巴茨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